不错。我开那个啊，我录音啊。都可以啊。好，来吧。我刚开始游戏之前有调一个设定，是什么？减缓滑鼠延迟，不知道有没有差。是哦。好慢，这很吃效能的、欸、这个。对啊，为什么啊？而且我刚看我录影出来的影片，有些地方会顿顿的。是哦，对啊，所以我刚有把一些反句词把它调低一点。可玩的时候是还好，感觉不太出来。玩的时候没有盾啊，我觉得是因为传输的那个吧，可能录影，是因为就是可能效能全都在那个吧，游戏。对啊，其他就可能卡一下，哎、欸，我们的人是都长一样吗？我没有仔细不一看。样啊，不一样啊，我跟你的不一样。啊，那我不能选我的长相啊！你在那个可以选，单那人游个叫什么？戏。不是单人游戏，多人游戏。哎、欸，我们要不要玩一场多人看看？多人就是真的会怎很么讲累。呢？对，就是有点累。啊，算了，我们先玩那个单机好了，把那图个。像细节，调到中就好，还是低呢？它预设是种哦，低真的蛮废的。低没有阴影那把音把它调低，然后阴影再调高。哦，太麻烦了吧？阴影细节，哦，真的是 很反多东句西可词。以调，绘图距离什么意思绘图距离，它可能是越远的地方，它就细节就降低吧。啊？哦，调低就好。动态模糊，不要。哎、欸，我是不是应该调掉啊？等一下，我去调一下。环境光遮蔽，滑鼠延迟。动态模糊。哎、欸，有暗哎、系欸，分区面。你把它调掉好了。绘图距离低，OK。看一下有没有差。展，哎，选错，哎，我们大家可以玩看生存，好啊，生成是看火比较久是吗？就是我看一下，和伙伴一起在特殊境境下和一波一波的敌人进行战斗。可以啊，哎、欸，没有动态模糊，感觉比较舒服、欸，哎。好，太棒了！好，战役，然后合作，邀请。哦，看到了。这样他这个一定不知道他会不会有那个更新包什么之类的。什么 DLC 之类的吗？对。好，准备就绪。想要换一把机佛四三，哦，穿甲弹，我换卡卡洛看看。真的是他，反正他的那个啦，换弹速度很慢。试试看。哎、欸，等一下，我是玩错关卡了吗？哎、欸，这是一真的开始的。哎、欸，真的，退出游戏，啊。玩错关卡。你现在是要开第三关，对不对？不对，第你要？四关，哎、欸，是吗？对。刚才那一关玩过，可是我的那个记录只有玩两关而已。真假？对啊，没关系啊，反正没玩过，到时候再回去玩就好。
目测看起来没有什么差异，游戏画面。看不出来。显示亮度调高一点。感觉比较熟练的。他说 S 是什么东西 ？S 不就后退吗？是不是不是？他刚才有说什么雷区的？我刚没看到。如果非得杀，必须无声无息的杀人，是这太难了吧？现在是什么情况？目标是好远啊、哦！先标记一下，看有没有人。有啊。啊，他有那个光，那个光我们要躲开，是不是？哦，有可能哦。找一下。哦，右边好多只哦，一只。掉下去一个、欸，怎么那么多人啊？我没有办法，就是完全无声无息的过去吧。关闭探照灯，要用关闭的、哦。目标在左右各一个。它是关闭耶，这要上去关吗？这太难了吧？应该是哦。哦，这个好难哦，不能被发现，不然很容易死。而且一开枪就那个了，对啊，只能用近距离的杀。欸，我看到有人，有人。哦，左边有人，左边有人。好接近哦。我觉得我们从最近的开始暗杀好了。哦，有巡逻车欸。哦，这只好近哦，来过去。好紧张哦，完蛋完蛋，欸、被发现了，这我没标记到，可恶！快躲起来，躲起来，躲起来！躲起来，躲起来！躲起来，往后退，往后退 ！Gosh， 等一下，哎、欸，这完全躲不掉，不是哦。好难哦！哇，我们的位置都被看到了，感觉要……我们要嗝屁了，感觉要死了，该怎么办？硬干啊！看可不可以打赢啊？等一下！哇哇哇哇！我知道怎么办了。太难杀了吧！死了！哦哦哦哦哦！哇哇！Help me！ 太棒！参照灯，远离警戒区域。哎、欸，你怎么用的？直接打掉就好了，这是翻译的问题耶，真的很烦。啊、哦，原来可以打掉，那还蛮简单的、啊。想要往哪里走啊？靠！是啊，哇，没补包了，剩大包的。
左边好多都没有标记到啊。对啊，他都躲起来了。等一下，右边多人哎。真是。游戏难度有点高，真的？你确认难度是那个狙击精英吗？对啊，哦，那跟刚刚一样。死吧，暴胜！你的小枪很好用欸，得搜寻多一点子弹。欸，我刚刚都没有用过。一的差异，欸，狙击枪的差异，来试试看。哦，这把枪好稳。打好几枪才死，怎么那么难杀？Yes，耶，灯塔解决了，剩下其他人。其实我们站在一个点哦，后面有车哦。那上面怎么那么少人？两三只而已。我们站在同个地点，他们其实会一直走过来。对啊。所以其实找好掩护就好了。不是，啊靠！原来后面还有那么多人啊！很多只吗？门口那边没看到只有那个弹子弹。对啊，弹道。哇，杀他！这边，后面，你后面，你后面，你后面有。看到。杀得到吗？有木板隔着。会。啊，OK。那也可以杀。我们进去后面那个里面看有没有子弹好了。好。感觉很多东西耶。无血包。好，重新定位启动。好了好了。没东西。稍微缓一下。哎，左边这边还有一条路可以上去，哎，上去看看，感觉走这边比较安全。这个是什么？哦，哦，好好聚位集置，点呢。好位置，哼，换我卡你，冲！没有人吧？没有人，马上我到。哎。没被发现，没被发现。误导，误导，误导。这有制造声响的东西吗？哎，是什么？空什么？哦，空格键。好像没有。那我们开一枪就要开始搞了。哎，超多人的。标记一下。哇，两只。不止哦。三只。哇，好多哦。下面也有，我觉得好难哦，怎么用啊？这边不是个好地点，是不是？感觉不是哎、欸，
等一 过下，不这怎去么办？我们，对啊，这怎么打啊？靠，是骗人的狙击点吗？我们下去好了，不要走这。一开一枪，马上就知道了。你往趴着往后退，好好笑下去。哇，后面是怎样啊？超多人的欸，后面的背景好多烟哦，也闪来闪去的，那是怎样？战争吗？战争。我现在才打没多久就要没子弹了，你子弹用太快了吧？真的啊，我剩30发我还有46发。而已。哦哦哦，哦，那发那射我发射操，发射发射！马上原地卧倒。来来来，有车，旁边有车。在草丛里面应该还好。他走过来，他走过来，不要动。哎 欸，怎么？哎 敢死啊！哇哇哇哇！哎、欸，是不是你打到我啊？没有吧？赶紧死！我刚直接死哎、哦，往后走啊！欸！往后走，往后走！我有奔驰哦。哇，被发现了，躲起来，躲起来！看跑得出去吗？全部哇，我被觉得顶直接住。打嘞、欸，直接打嘞、欸！这个地方就一个地方可以进来，应该还好。哦，看好喘哦。哦，不行，太喘了，太喘了。自残。哇哇哇！快死快死，躲起来，爆炸！那台车应该是开出去了吧？对啊，开出去。哦，他们都还在警戒状态。你那个地方好吗？啊？你那个地方好打吗？还可以。哦哦哦！车的人要下来了，是不是？哎、欸，没有下来，没停车，继续开。哎 欸，停！哦，没有。我让他们下来了。准备。我们怕拉爆、哦。我看到，这边应该可以吧？哦，爆炸了，爆炸了！为什么一枪没死？打不死啊！草丛后面草太厚了。草太厚了。别下去。快出来啊！我出来了。嘿！哦哦，shit。打不死，这个都爬不上去啊！哦，补充了弹药。
要。哇，没拿到，可惜没拿到。换子弹，换子弹。有有有。OK OK OK。人是不是被解决掉一些啊？感觉可以慢慢前进了。现在在前进中。Oh shit！ 不行不行不行！哎、欸，包子，等一下又怎么了？那个。我拉那个进来，等一下。谁？79101。你这种、哦？对啊。我刚才想说不要讲他本名的。哦靠呀！忘记了啦。等等，我先找个掩护，我用 Skype 把他拉进来。我现在在从侧边走过去，收集一下东西。为什么滑鼠不能跳到左面？啊，要用 ESC， 啊，真的可以了。S 雷什么东西呢？谁死了？不是啦 ，S 雷是什么东西啊？没看过的。啊！我、啊、靠！哎呦，还有开枪了啦！79101，安安。Hello， 哎、欸，你直播三个人呢、欸？三个人啊。你我。还有一个观众，好少啊！我刚进来的时候是两个人，你刚刚在讲说不要讲我本名的时候，那时候只有你跟我而已。OK 啦，没有啊，这样我剪辑影片麻烦哎、欸。啊，没关系嘛，就那三个字逼掉就好了。不是啊，啊你本名被吃到，你有关系吗？我说就逼掉就好了，就逼。啊，我这样要剪很麻烦哎、欸。哎，好，那就算了、啊，没差，知道不？好好好，你不怕天堂事件重演吗？不会啊，我又不会招谁惹谁。哦，说不定你随便呛一个人，然后他听到啊。哦，你说小朋友啊？小朋友对啊，他就从小就立志要把你干掉，这样。干。那很容易达成梦想，这个梦想。天堂事件什么东西、啊？就那个啊，你听过那个普？普亡魂度众生这个 ID 吗？没有，就是以前的时候有，在我们待国二国三的时候，那时候天堂有伺服器，两个最强的，就是等级、那时候最高等是66等的一个玩家，他叫普亡魂度众生，是啊、哦，然后对，然后低他两等的叫一个狂暴灰仔，然后狂暴灰仔就挑战第一名，他说我们就来互砍，然后输的人要砍账号砍角色，然后因为这个事件，然后很多人知道，所以就聚集了好几百个玩家在旁边看，准备捡骨吗？就看啊，因为大家觉得很精彩，因为凑热闹，伺服器最强跟第二强的要 PK 啊，感觉好热血啊。对，然后结果66的那个赢了，然后比较低的那个就不砍账，然后直接下线，然后后来那个最高的那个就打手机打，一直狂扣那个第二个就呛他说：“啊，你不知道砍角色，啊，你现在干嘛？”就激怒他，然后第二个打我，你干嘛打我？啊！你快点上来啊！啊！你继续讲，继续讲。然后第二个人就绕了两台轿车的那个流氓去打那个第一名。哇塞！然后嘞、啊，然后那个人就被抓到山上去脱光，然后一直打，然后后来求饶把账号那个角账号就给那个第二名的，然后那个第二名就把账号搞烂这样。是哦，对啊，超可怜的。最强不是雅典娜吗？那个我不知道，应该是之后的事情了吧？不同伺服器吧？啊，应该也是不同伺服器。哦，鲁格子弹已满。哎、欸，这有啊，这有东西可以调查。这什么？怎么按调查？哦，干嘛键？在哪里呀、啊？
哦，看到了。啊，这个是收集要素，这个可以拿。哎，我拿过，你还可以拿吗？不知道，应该是同时都有吗？哦，一起解开的是吗？哦，有，桌上有记。东西可以拿吗？你看一下这里，我拿过，你可以拿吗？空白键，没了吧，没了。看一下，找不到，走，想要去哪里啊？上面啊，军事碉堡，碉堡，碉堡了。碉堡。哎 欸，如果是你，你输的话，你会很不甘心吗？我不会跟人家打一个赌啊，我也不会跟人家打个赌，傻傻的。对可是你以啊前玩那个 RO 不是很常去那个吗？，PK 场哦，对啊，然后不很就互长啊，呛吗？会啊会互呛啊，对但是啊。不会赌到三角声那么夸张啊，但是会一上线看到对方就我怎傻么了，觉得你就是会？我哪会啊？哦，我玩游戏还没有扛过角色欸，这代表说我一直赢吗？你可能觉得你赢定了、啊、这样。哦，啊，输了就赖皮这样，对啊。白所以我就痴，赶快下线的时候，我刚断线。哦，不好意思，哎、欸，好多人啊！你说好多人这样都骗人不是、啊，我说游戏很多人，不是啊。快趴下！现在怎么？哎、欸，等等等，我站起来了，我站起来了，快坐下来！好恐怖哦！我知道怎么打，哎，这里太直接难把了。爆裂物全部打爆啊，他们就死光了吧？有什么？有那么简单吗？啊！我觉得我们先，我们暗杀好，用暗杀的。太难了，你看那下面那一个。我觉得光爬下楼梯就是有一个困难度。我们刚好像有个目标错过哎、欸，了。可以下去，快下去！我们刚才错过一个目标，你知道吗？真的吗？真的。那、啊、可以回去吗？不行吧？不行，我们刚才错过一个暗杀的。你知道你那个前方有一个吗？黄色的，我先趴下。我标给你看。他来了，他来了。我觉得打这里会变成集火的地方。你看 等呐、啊！一下，等一下，趴着不能按一、e、哦。完了，完了，完了，死定了！为什么不能按 C 呀、啊？啊，我靠着墙壁不按不了 C。被激活了，有没有爆裂物可以打一下？哇、wow！爆头！哎、欸，其实我觉得我玩的蛮不错的、欸。耶！哇塞，跑上去！哇，这人很多是不是？哇，没子弹，没子弹，44发。为什么会这样子？这是他们的基地是吗？好多，哎呦，好多文件。我已经进到建筑物旁边建筑物是啊，了。对啊。等一下喽。哇，完全没补品了，我血剩两格。外面有多人，哇，我被发现了。好远哦，拜拜。我血剩一滴，滴。我要去找你了。下去，你必须要帮我补血。好，怎么帮人家补血？你帮我打死啊！救起来！哦，太残忍了吧！
打看啊。对啊。不用。爆头。这方法太贱了啦。欸，那边还有一个红色在哪里啊？找不到那个人欸。你的目标在哪里啊？确认告密者囚室的位置，所以我们要去找是吗？啊，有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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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哇！一枪穿肺。为什么？啊、这里还有一个人。爆头。我们现在往哪里走？又来同一个姿势了。前面有一个。还跳地板动作哦、oh, shit 左边左边哎、欸、我倒了哪里左边不知道哪里啊哦、oh, 左那个城堡上方城堡上方左上方看到看到看到哇干好帅啊我换枪换带太慢了换子弹啊不要赢了哎呦呦呦！哎、欸，这是从哪边开始？不是吧？哎、欸，哎、欸，超前面的，还没有进去那个、哦不。不是有另外一个任务吗？我们等一下顺便解解看。你有看到那个132那个吗？一三二，就左边那个星星吗？那个不就里面吗？不知道哎、欸。那个好像就是里面啊。好，我们直接下吧。啊，什么回事？你按到空白键，它会直接那个、啊。刚刚，刚，干嘛？等一下，你现在姿势超好笑的。你们卡在上面。哇，这很难用啊！你刚才姿势人做不出来的姿势，好屌啊！我先扎左边的。哦，右边好多只哦！再来，再来，再来 ！Yes！ 你为什么杀不死？等一下，好危险，好危险！妈的！我好喘啊，休息一下。嗯。出来啊！换地方哦！我谢。哎，我在开枪，你不要从我面前走过去啊！不是啊，我是掉到地上啊！哦，你不是被我打死啊？在后面啊，救一下！你怎么下去？你再下去啊？不行，不然到空白线就飞下去。哦，我刚以为你是被我打死的。不是啊，我要去找子弹的。走走走走走。哦哦哦，好近啊！有人哦、喔，哎呦，巴拉，呜、嗯，哎、欸，没品的，这边乱丢，不要丢，我都没丢过哎、欸，好少丢、啊。F 按着，然后丢出去，去死啊！哎、欸，没有半个人死，啊，我快死了，快死了，好，闪人，闪人，闪人，捡东西。扑克牌。哇，我的补血的东西好少、哦。我被发现，血血血。哇，你要死了？对啊，哎、欸，我离你好远哦。OK。哎、欸，怎么了？
原来躺着的时候还可以动，啊，但是如果你躺着还一直被打，你就真的完全不能动。那就不能等啊！有人哦，有人，前面。哎呦！你先杀他好了。哎，如果你没把我救成功的话，是不是就变你一个人玩？哎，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哎。还是任务失败？有可能哦。任务失败，好，我要出发了。什么也没找到，什么也没带，敢出来跟人家打仗，就这样。哇，这个也没有。我去找弹药，太缺了。我觉得丢尸体这根本就是，没用的东西啊。就是让你玩的啊，实际上没有什么用处。哦哦，有车有车有车，被发现了。不行，我剩18子弹啊。哎、欸，我捡到子弹嘞、欸，3颗冲锋枪子弹，3颗，好少啊！摸一下。到底还剩多少人要打、啊？整座城堡的，那也太多了吧？感觉就很多啊！哦，是是是，真子弹。绷带，哦耶，绷带。没有地雷。算了，开始往上走好了。糟糕，找那个暗杀的。走吧，上去吧。哦，哎、欸，哦，你来来，上去吧。我有点好奇上面那个国旗会飘哎、欸，大侠。啊，然后就被发现了。你不觉得看着就很好奇吗？那就怎么打他、啊？我不知道、啊，指挥官就已经死了。打架死？哎、欸，不会动。哎、欸，右边有人。在哪里呢？在车上。没有那个额外的任务、欸，为什么？任务就是都要同一个地方啊，同一个地方。其实就是进去那个房子，进去那个碉堡。哎、欸，下面有东西哎、欸，下面什么？欸、有人有人有人，前面有人啊，小心！他过来了，我决定要暗杀了。我看到了，进来进来进来。哎、欸，我们两个都杀哎、欸！哎、欸，太变态了吧！双合体技。哦，哎，这时候才需要搬尸体。又有两个人过来了。来吧，来吧，来吧。后面那个太慢了啦。我们不走的话，他会直接走过去吗？哇，他会看到你啊！真的？哎、欸，没死。等一下，为什么没死？哎、欸，往后退，往后退。为什么他血这么厚？操！OK。捡子弹，捡子弹。什么都没有。烂透了。哦，有子弹。你的狙击剩几发、啊？
我现在还有57发。哦，那很多啊，可以啊。刚才捡回来的。诶，这边可以上去吗？可以找我看啊。你看。为什么后面突然有人啊？哦，烦！啊，补个血。哎、欸，这里就是我们刚来的地方啊。是哦。对啊。这可以上去。上去吧。应该是很多门都可以进去。哦。哦，有可能啊。后面还有人，多少人呢、啊？好，来吧，定位一下。四只。诶，还有吗？看一下。我们要不要直接潜入左右边的那个阶梯上去？右边吗？会不会有点难？你们看到下面就有一个人在那里，有没有办法引诱他们、啊？丢东西？没有，好像没有这种东西耶。哎、欸，有哎、欸，有有哎、欸，丢石头吗？哎、欸，可以耶。我丢一下，我完全没丢过，完全浪费这个东西。发现，我再丢一颗，先下去，丢这里，好，可以下去，可以下去。别不看到，为什么？被看到了，我又要来了。我打爆猎物，我决定了。快打爆猎物，那边有那个。Shit. OK. Fuck you. 哦，打车可以拿到经验值。啊，我要死了啦！哎、欸，喂，等一下，这什么东西？这什么 ？Boss 技吗？这什么啦？死掉！哦、我们要从头了啦！我打呢，我想好难啊！你这种挂掉了，他挂掉了，他没在玩。在看直播吗？也有可能。等一下，这到底要怎么打呢？欸、我回来这里耶、欸啊，为什么刚刚不是在这里重生啊？奇怪。标记一下啦。为什么刚会被发现啊？奇怪、欸，你爬楼梯下来的时候发现吗？我觉得应该可以不被发现。等一下再我下去的时候再小心一点。我再丢一次。啊，你丢，我丢，我一人丢一颗。好像没有办法丢很远，是不是？可以啊，可以丢很远。哦，他们注意到那边了。丢错，再丢远一点。哎、欸，屁啦！等一下哦，不看到，不看到，没发现。有什么东西可以丢吗？丢。我们被火力集中了啦！就血！是，右边那个一直打啦。
哦，死了死了死了。Die。OK OK OK。Fucking die。还不错哎，还不错。左手边。救一下！哎、欸，右边右边，我死掉！救一下救一下！哎、欸，救一下救一下！我死在地方很尴尬。OK OK OK， 下面又来一个。好，死掉，好下去。哎、欸，没来。有有还有还有，下面还有一只。What？哎、欸，贱人！泰隆，死啦！等一下，我关一下 RC， 等一下。最远的地方有个，我去死吧！耶、yeah! ！是怎样啊？人从哪出来的？哦，不行不行，要补包。上面好像有刚刚那个地方，就是我们刚才被打的地方。我到哪里？我走到对面看一下。我看到，我看到，我看到。啊，死掉。没有。啊，死了。没死吗？等一下，靠！怎么还有人？子弹耗好快啊！捡一下尸体。我们要走哪里啊？哦，这边吧，我们要找那个。哎，发现敌人什么东西？不会在里面吧？是。楼上吧。哎呦，这球形式。这里还有一条路。哎，死路哎。外面。这是监狱吧？对啊，我们要找出任务的位置。楼下有地下室、欸，要不要下去看？哎、欸，这里这里啊，这里。I'm here to get you out. Get you out. There's an officer here on Barnes' stuff.He has the key. 我要去找钥匙啊！就不能把那个锁给打烂吗？啊，很不科学呢。后退一点，我放个炸药。他是死掉了。好吧，找钥匙。等下出去看一下。寻找指挥官。你看，挂在这里。这个姿势也蛮经典。我帮你一下。哎哎哎！被发现了！啊，掉下去，掉下去！啊！哦，看到了，在对面。要把他打死，然后再去搜寻他身上的东西，应该是这样。哎、欸，火箭筒哦！他在哪里、啊？火箭筒可以用看啊，感觉蛮帅的。哎、欸，这个箱子可以补所有武器的子弹。拜拜。哦，好爽、啊，好帅啊！看一下。啊，炸车子吗？哇哦，好屌啊！
还有没有车可以找？我听到有些人的声音呢，哪里啊？好近哦！上面吗？嗯。OK， 哪边啊？哦，看到。哎，不要打完就缩进去啊！啊，房子里面有人。哇，我快死了！不要死！射击，换个位置。哦，你在这边看，看什么啊？哦，没用。我们要绕下去，对不对？啊，对啊。我看一下可以补，哎哎，有一颗补子弹是，哎，又没了。按着 R， 啊，按着 R 就可以补了。是哦。对啊，然后你要换成那个枪才能补。哦。Got you， 走吧走吧，补下子弹，补满你。我想看一下地下室有什么，说不定有收集的东西。哦、oh. oh, ，Go Go Go！ 哎、欸，哎哎哎！你在哪里？地下室哦。地下室有一个门，然后出来就是外面了。哎、欸，很多人过来了，等一下，被封锁了。被封锁了。OK， 可以，杀掉一只了。好像子弹很多。哦，发，我们被封锁了吧 ？OK。在哪里啊？耶、yeah. ！吓到了吧？突然出现在面前，绕一下看有没有东西可以拿。啊，这就一开始来的地方吗？对啊。好，那我们走吧。走那边。走右边。看到。现在的目标是。寻找指挥官，指挥官，出来面对吧。你已经被包围了。哦，好近啊！啊死啊！啊死了。应该有钥匙之类的吧 ？Keys。哦，摸摸西摸。没有东西啊，都没东西可以拿啊，真的？去地下室看一下。喂，喂，喂，食物。哎、欸，扑克牌。哎、欸，不能收集吗？下面还有吗？下面还有一些地方，看一下有没有东西可以拿。算了。这上面是什么？等一下。哦，好，下去。好，上去。这绕回来吧，对吧、啊？绕回来。好，狗狗。释放这个告密者啊！解放那个人。廖北啊！廖北啊！我走错边了。嗯。这里吧。廖北啊！你看左边那个，真的做很烂哎、欸。超简陋的，搞屁啊！没办法咯。哎、欸，打牌，
哦，拿到东耶！西了，上去吧。嗯，这是地窖吗？捅个东西吧，监狱吧，哦，这也是个监狱。捅一栋啊。要不要？我来了。来了，解放你吧，耶、还没到。yeah！Yes。好像很可怜一样啊。The only way is through the front, but I'm a little the worse for wear. I can give you cover. I can give you. 哦，又要带着一个废物走了。你可以走路吗？哦。哇，回复了，是天生神力了。在这里等，在我清出一条路之后，现在看一下哦。肃清庭院的全部敌人，啊，不都全挂了吗？好吧，我出去一下。我看到了，有人了。对啊，超多人。哦，真的。东西郎，东西郎，好了，我要丢一颗石头吓他们一下。好啊，好啊，丢远一点。我趴下来。好，然后你们全部给我到车子那边去，我开枪喽。好，来。这样才杀一个，发现了吗？想发现了，这种距离感觉被发现没差。哎、欸、哎、欸，有点近。跑上来了，跑跑跑跑跑啊！不不不，死了！是啊，你在哪里啊？一楼。你在一楼，你跑下去一楼干嘛啦？那 一楼不错啊。哦，一楼被包围很麻烦呢。等一下，你先清完再下来好了。哎、欸，没了，没嘞、欸。刚才上面明明就超好打的。我快死了。等一下，要找不到路了。我的手还在挣扎，手来握手指。I come in！哦，走好了。哎 欸，开始救就没有倒数了、欸，好了，是。好强哦，神力之手，救一下马上血满。补一下。哎、欸，按、啊、那个廖北亚准备下来，廖北亚。不用理他吧？对啊，好像不用理他。来发挥他的潜能吧，我知道了。Go go go！爬梯子，爬梯子。哦，有了，有梯子了。那梯子好深哦，看不到。还捡到长柄手雷。哇，好多枪哦！哎、欸，解开任务了。感觉就是，哦，哦是，哇，这是最后一关。等一下，在哪里？哦，在外面吗？防卫，是这样吗？哎、欸，很多爆裂物哎、欸。观察一下，我们是要帮忙他哪边？后面这边吗？
多人，我想要做一件事情。他一个人对那么多人，他死了我们就输了，是不是？对啊。没问题。就崩。还有吗？嗯，看到，大舅，右边，看到，大舅，哎、欸，没了，哎、啊、呀，帮他打，然后他就可以往前走。对，看到左边左下角来了，哇，被挡住了。这么远丢得到吗？哎、欸，丢得到哎、欸！后面，哇，好准！是。带。哦，右边，右边，右边。嗯、啊！人在哪？什么都看不到。啊，这里这里。Double kill！ 出来吧，出来吧，出来吧！走出来，走出来！对对对。哦哦哦哦！啊！哦，好险，超近的。还有吗？这里还有。我知道了。我、oh, 靠！我打你吗？好像打到我。好，看着吧。哇，这挡杀太久了吧？呜呜呜！好帅啊！塔台上有很多人，看到？塔台上。他的那个右边，去死啊！糟糕糟糕糟！怎么那么多车？去吧！爆！哇！帅！还有吗？还有吗？怎么多、啊？后面还有一些人，右边后面还有一些人，左边也有啊。看到，右边，那子弹会反弹是不是？反弹？反弹怎样？哦，后面，左边，左边，有看到，我看到。好戏了，耶！哦，啊后正后方还有人，拜拜。哎、欸，啊，没事。右边，哎，死了没啊？还没啊。但为什么打不到？太难杀了吧？不是哦，靠呀，他是我们自己人呐、啊。啊啊！还有他不会死的，我任务就失败了。哎、欸，这是什么？
哇，杀了几只啊？超多只的。哦，对，真的是自己人哎，我刚看不出来，长看一不模出一样。来啊！耶，赶然后快走找到一进半去。死掉这样子，倒在地上。我、哦、没事了。哦，这我是们。最精彩的嘛，走一走就 bang，快，你身上仙术呢？哈哈哈！什么烂我还以为他会死掉，你知道吗？哎，解开了成就，这一关打完了，击杀59只，下士两等，有新武器吗？看一下，应该没。The informant Brower wasn't able to uncover what it was before his capture, but he has a lead. A supply outpost in Siwa, frequented by Valen. We don't know if he'll be there, but the man likes to have everything precisely ordered. Valen will have every detail planned out, scheduled, written down. All I have to do is find it. Brower has been useful. 哇，这地图看起来好大啊！There are also some good sniper positions across the town, and rumors of an old smuggler's entrance. It's going to be tight on the ground. But somewhere in this town, I will find what we need. 有诶，有新物品，看看。有吗？冲锋枪，哦，这什么？汤姆森。诶，看到了。精准度比较高。换这个好了李恩贝尔的三号步枪，终结反步兵敌人。哦，这样子。哎、欸，有新的手枪哎、欸，左轮，感觉没什么用。哎、欸，这个新的准星是以前 CS 的准星哎、欸，哦，精细十字准星，细节型，换一下，其实那根本没差吧，因为它有在出现一个红红的，这是闭气之后。对啊，穿甲弹，SA 是什么？